程小小，我爱你。那这段期间你上下班我接你，可以吧？节能减排，为北京的蓝天贡献出自己的一份力量。那我得好长一段时间见不着你了，老难受了。嗯，周末，周末我们去逛公园。那就这么说定了。嘟嘟嘟，你说嘴巴嘟嘟。嘟嘟嘟嘟嘟，嘟一下你就会来呀。周末啊，嘟嘟嘟嘟，嘟嘟嘟嘟嘟，嘟一下你就会来呀。你看这。天多蓝，水多清，祖国的天空多美丽啊！情不自禁，有感而发，我的祖国，我爱你。小小，你知道吗？我小的时候有一个遗憾，都是因为我的妈妈没有把我的红领巾放到我的书包里，才导致我没有正式成为少先队员。我只能看着其他小朋友上台。打那一刻起，我就发了个誓，如果有机会让我来到天安门广场，我一定要面对尊贵的国旗宣誓。可惜我现在年纪太大了，完不成了。这个愿不难吧？段冲同学，到。我作为少先队大队长三道岗，在此替你圆梦。立正。不笑。面向国旗。敬礼。小老师，藤小小，我。